小 S 我咳嗽都咳不好，我是不是像古装剧那样喝冰糖雪梨就有效？你如果是刚开始的咳嗽，挂保证冰糖雪梨绝对不会好，久咳有可能会好，有可能会不会好，要看你是哪一种类型的咳嗽。古装剧都骗人的。如果是属于没有痰的咳嗽，这种就是干燥型的咳嗽，那你就可以吃冰糖炖雪梨啊，或者是刚刚讲川贝枇杷膏这一系列，就是算是润肺的药物。如果是新鲜的咳嗽，跟久咳也是不一样的哦。我已经咳1个月了，然后后面真的是咳到很干很干，这时候就是属于燥咳的范围了。燥咳范围就是吃那些冰糖炖雪梨啊、橘子，然后把它的头切开，撒盐巴在里面，让它去蒸，蒸完之后吃就会止咳。橘皮呀、我们如果把它做干燥啊、久置之后，就叫陈皮，里面都有一些精油成分，它就有一点燥湿的功能。所以像陈皮这一系列的药物，我们反而会放在吃它。但是不管怎么样，如果说有任何症状或疑虑，请赶快找医师。调理身体，找资君，养生疗心，一身轻。